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伟哥。今天我们来欣赏一下五虎将的阵亡语音，看看你们更喜欢哪位虎将的阵亡语音。首先，我们来欣赏一下关羽的。哇！回到桃源。接着，我们来看黄忠。不服老。接着，我们来看马超的表演。河水已经静止，树上已经结冰。接着我们来看张飞的表演。同生共死。最后来看看赵云的表演。拜托各位了。那么小伙伴，你们觉得五虎将中谁的阵亡台词更有趣一些呢？